别以为本公子宠着你，你就蹬鼻子上脸。你放开我！我不放。你放开我！我不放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放开！放开！跑啊！你再给爷跑一个看看呢！今儿咱就把事儿给办了。干什么？放开我！爷把门看好了。放开我！别跟爷玩什么贞洁烈女，今儿爷跟你就好好乐了。陈公子，叶公子，赶快救救我们家老板娘吧！